2025年洗衣机卷完的配置终于开始卷审美了。整个2024年呢，洗衣机这块关于怎么选配置我耳朵都听麻了。但是当你选出来一台配置贼高的机器摆在消费者面前的时候，人给你来一句还有好看点的吗？我真的是直接破防因为呢确实没有。而2025年呢就不一样了，开年呢就开始卷审美、卷颜值。而这台美的新出的清风明月2.0洗绒塔新款摆在我面前的时候真的是眼前一亮。外观上呢采用了洗绒塔的设计，正面看完全就是一个整体，非常的高级。配色上呢采用了咱们东方美学的理念，一进来可以看到有很多云锦纹理的点缀，特别的高级。而且呢3个配色海盐白、海岸蓝、远山青，可以自由搭配颜色去适配不同的装修风格。这颜值摆在家里就像艺术品一样。这种一体式的好处呢，就是一个是一体成型的框架，没有拼接缝，正面呢是一整块进入到橱柜的，简洁美观。一块屏幕呢控制2台机器，不用弯腰，还能洗烘云联动，方便。还有呢就是2台机器共用一套排水管路和电源线，安装呢变得简单了，不需要你去琢磨那些复杂的排水孔了，省心。而你们一定要记住具有高级美感的产品呢，配置一定是高端的。洗衣机这块3个颜色配置呢都是一样的，都是用了一个无孔的内筒的设计，没见过吧？传统的洗衣机呢，时间长了，内筒的外壁会附着成很多的脏污，而这个设计呢，它可以隔离桶外面的脏污回流，防止2次污染桶内衣物，还可以锁住洗液的精华，实现高浓度的洗涤，洗得更干净。这个洗净比呢达到了1.15，这种内筒呢，由于没有孔洞还可以减少摩擦，不伤衣服。洗的时候呢，还有银离子可以做到99.99%的高效杀细菌、真菌和病毒。535毫米的超大内筒，1400转的变频电机，一家子的衣服呢也可以一次性洗干净。烘干机这块这次带来了3个核心技术，第一个就是蒸发器免拆自清洁。目前呢，国内做这个功能的不超过2家，传统没有蒸发器清洁的，时间长了，蒸发器上面呢会积蓄灰尘，导致烘干效率下降，还会带来2次污染和异味。而这款机器呢会自动冲刷蒸发器表面的毛屑，保证我们内部风路呢时刻都是通畅的，时间长了烘干效率也不会衰减，可以防止内部2次污染。第二个就是电机，压缩机全变频，电机变频，烘大件有劲儿，羽绒服4件套一次性烘透，精致的衣物呢也能够柔烘，不伤娇贵材质。那变频的压缩机控温会更加的精准，可以做到不过烘，不伤衣服，噪音还小，而且呢全变频呢也能省点电。第3个就是1000毫升的大储水盒，这是高端机才会有的大蒸汽护理功能，它一共有4档蒸汽，根据不同的面料薄厚情况选择不同的档位，做到更加专业的护衣效果。给你们测试一下看它烘出来的是又柔软亲肤又没有褶皱，它还有国际团标 A 级除皱认证，国际大牌的高端机用的也是这个认证。老外要是看到这个价位有这个认证也得眼红。大家选购的时候呢，需要注意一下这3个颜色的烘干机配置是有所不同的。远山青呢有蒸发器免拆自清洁加全变频加蒸汽护理，海岸蓝呢有蒸发器免拆自清洁加蒸汽护理加变频电机，少了一个变频的压缩机。而海盐白呢有蒸发器免拆自清洁加变频电机，少了蒸汽护理和变频的压缩机。3款配置呢，咱们可以根据喜好自由拼色，性价比呢也是非常的高。除了这些差异呢，其他配置呢基本上都是一样的，像智能投放国际羊毛洗烘蓝绿包认证UVC 紫外线除菌它都有，多重的毛屑收集滤网高端机该有的它也都有。最重要的是它这个一体式的洗绒塔设计和这个颜值，我是真的太喜欢了。好，那2025年如果想找一款高颜值及洗烘护于一体的洗绒套装，这一款美的清风明月2.0洗绒塔我是非常推荐大家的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选择不同的配置和不同的颜色搭配。